你再过激的语言对我批评再狠，其实我都不在乎了。那时候我已经被骂麻木了。我最困难的时候真不想活，也不说就一定想死。我很喜欢西藏，所以我就爬珠峰去了。如果爬上去了，那这种想死了更慌，这个比那个服毒自杀要光彩的很多。那时候资金上有点拮据啊，所以呢也就没有什么装备，早晨八九点钟开始爬，爬到下午三点，基本上就人是就彻底不行，就走一路走一步的力气都没了，而且这个面色是发紫。当时我就觉得，哎呀，我反正回不去了，我走了那么多个小时，还想让我走回去，我一步都走不动了。后来这个登山队的人上山把我救了回去。第二天看到这个日出，然后的第一感觉我又转了一天了，所以从此我就养成习惯，每天早晨起来就感觉到，哦，我又转了一天，一下变得平和了，看什么东西相对来说比较淡了，也不会争强好胜了。